今天教南方小土豆做一道东北美食，制作猪皮冻。这晶莹剔透的猪皮冻可是东北6大怪美食之一呀，里面满满的胶原蛋白呀，配上一口蒜酱啊，简直是人间美味呀！接下来带南方小土豆们看看猪皮冻怎么做的。喝点水的啊，你们。我们先出发上街里买猪肉皮，这猪皮冻得杠杠的，老板娘开始暴力摔猪皮。这多少斤？这是5斤半，5斤半，5块钱，多大点，55块钱。1斤肉皮能吃4斤冻子呢。4斤冻子，你看我这鸡昨天晚上就这样式的，你看这不也挺老吗？你挠的挺好啊。就4斤。走了啊，老妈一进屋就开始收拾猪肉皮呀。你起来吧，哎呀，这溜滑。起来。拿什么机去？你看，你看，真人才！拽，拽，哈气的老有带劲了，这哈气。这薅个猪肉皮呀，3个人使了浑身解数啊，都没整开呀。这又要上吹风机吹，大舅连哈气都上来了，哈了半天也没啥用。我上回冰箱还剩点了，别刚一洗澡得。行啊，行啊。这老妈又想起冰箱上次还剩点猪肉皮，一块挠了。对呀，这冰箱真好，猪肉皮放了好长时间，一点怪味都没有。因为咱们这个是美的的539冰箱，它用的是双系统双循环设计，冷藏和冷冻的制冷系统是分开的，所以味道不会窜味儿。妈，你看它这个还有制冰功能，等夏天了还可以制冰用。现在越来越高级了啊！这个还是60厘米超薄，能嵌入橱柜，还美观，容量也一点没打折。拿出来猪皮，老妈开始刮猪皮。猪皮刮好了之后，放锅里边紧一下，再放点料酒去腥。煎好的可以放块姜去腥，我家不趁就没放。把紧完的猪皮捞出来，趁热乎刮油，一定要趁热，凉了不好刮。刮完了之后，切成碎的肉皮丁，然后再放盐，抓过它7级49下，作用是把猪皮上的浮油泥抓净。上火吧。烧火了，大舅。你这不就馋冻子吗？你这买完多贵，8块钱1斤。一平盘肉皮，搁3盆水。盖锅，往这儿开挠，熬多长时间呢？挠40分钟。又是这个。别管了，这该烧锅不开锅就在这躲着吃臭。对。你不舍得烧啊？这我妈夸夸的填了好几斤。妈呀！这大舅啊，给我妈气的，我妈一开锅呀，差点把这冻子给烧糊了，差点给冻子给烧糊了，大舅。人才不？那加水吧，这不是都成那啥了吗？都剩皮儿了吗？一会儿剩皮儿了，冻子没了，所以挠冻子要小火慢挠，差点把锅烧糊了、烧干了，这点冻子烧没了。开锅喽！挠了40分钟的皮冻捞出来，先放这儿凉一凉。凉好的猪皮冻放置冷藏，还好这个冰箱有抗菌净味功能，猪皮冻放里边也不会有怪味儿。挠完冻子黑天的，就吃挂面条子，吃点啊，金库。这2天逮着挂面条子喽。辣椒吃着辣。睡着了，打呼噜了。哎呀妈，这觉真香。我俩一样，是不是？站枕头就着啊。心大呀。第2天到大舅家，看见勤劳的大舅在这劈木头呢，挺能干的。进屋一看，一片狼藉，瓜仔皮子满地飞呀。我刻的在这看着呢，当头发。这谁刻的呀？是我爸刻的。是你爸刻的呀？妈，你看看冻子好不好啊？呀，看看，看看我妈做的冻子啊！哎呀，呀，挺够胆，你可别嘚瑟掉了，妈。你看看，咦，这凳子多好，看。哎呀，很 Q 啊！哎呀，给我妈嘚瑟上了，你看。混冻、青冻，估计挺干净。干不干？妈，可干净了。哎呀妈！我就喜欢吃这种。我也喜欢吃这种。嘎嘎干净。掉皮了是吧？你尝尝。
比买的还好吃。比买的好吃，完美完美。这晶莹剔透的猪皮冻，你们学会做了吗？进屋大舅，你尝尝这冻子，嘎嘎的。哎呀妈呀，比买的好吃。哎呦，你看我妈整的老好了。哪个？买的我这好吃。哎呀，够嚼了，这是吧？还够几口了？你看，觉得哏不哏吧？好口感好吧？还真没够咬上脑袋。比买的好吃。比买的好吃，还没有外味儿。又 Q 又甜。是买是不是？吃这个。它香，但是没疙。这回满意不？不满意，我大舅还得买着吃呢。哎呀，那好哈。这家还有买昨天要买，怕我妈脑袋不好，10块钱一。 ，8块一斤。这玩意儿都8块钱一斤了。完专压秤呢，专家称称，完成成成沉了。这玩意儿就得2块斤，4块斤。这个搞冰箱去。没下还没下去，还在挠。吃没了再挠。